随着社会经济的快速发展，中国的汽车市场越发的生机勃勃，各种各样的车型层出不穷。除了汽车市场呈现这样的状态之外，国内摩托车市场也可谓是同样的景象。摩托车的分类越来越细，数量也越来越多。在众多的摩托车车型中，力帆 KP250 就是今天要着重介绍的一款。这款力帆 KP250 在外观上非常用心，一共采用的是两种设计风格，分别是街车类型和跑车类型，但是不管是哪种，颜值都是比较高的，且非常具有个性。相信开着这款摩托车去街上溜一溜，回头率肯定是非常高。力帆 KP250 搭载的发动机是一台自主研发的单缸水冷四气门电喷发动机，排量为 250cc。 这款发动机各个方面的表现都是非常不错的，尤其在动力性能方面的表现可以说是非常优秀的。这款力帆 KP250 可以达到的最大功率为19马力和峰值扭矩22牛米。另外，这款摩托车的燃油压缩比例达到了11.5:1，汽油的燃烧非常的充分。力帆集团对于这款摩托车的用心程度真的是随处可见，比如说全液晶的显示屏、LED 灯组的车灯等方面的配置都是非常不错，而且细节处的设计也是非常的人性化。摩托车进行换挡的时候还专门有提示灯用来提醒。另外，力帆 KP250 的减震系统也是很优秀，只要道路不算是太过崎岖不平，一般情况下几乎感觉不到震动，能够带来良好的驾驶体验。有别于其他的250排量的摩托车，这款力帆 KP250 的价格非常的实惠，只需要10,000元左右就可以将它带回家。所以这款摩托车不仅可以看作是力帆集团放的大招，同时也可以看作是国产摩托车的崛起。我们有理由相信以后的国产摩托车会发展得越来越好。